据媒体报道，当一个颜值高的人是什么感受？或许看看布莱德·皮特就知道。这位好莱坞巨星近来为了新作《好莱坞往事》出席第72届戛纳电影节影展。他没有浪费在欧洲的时光，随后便前往意大利威尼斯，并与艺术家好友夫妻见面，这也留下了这有趣的一幕。布莱德·皮特前往威尼斯，并与好友以及其艺术治疗师妻子同行。一行人走到威尼斯街头，帅气有型的模样仿佛电影海报。尽管天空飘下毛毛细雨，戴着包头帽的布莱德·皮特依然手插在口袋中，一派休闲。此时一阵风刮来，吹得穆娜伞都差点抓不住，一时间也没做好表情管理。不过与此同时，旁边的布莱德·皮特却依旧看似相当轻松的手插口袋，帅气潇洒的继续前进，画面形成有趣的对比，也让网友笑说：长得帅的人连风都吹不动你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